来了一只鸽子，这一只不知道是谁的啊，不知道是谁的啊。看到没有，带了一个脚环啊，盖一个脚环，你们看，我操，这鸽子太屌了，这样流浪了不知道有多久了。看到没？就这一只，看它戴的脚环不是我的啊，那家屌得很。要下去了吗？太屌了，这个风太屌了。这鸽子不会吧？想进去啊？估计口渴啊，口渴，想进去喝水。我这里这鸽子抓到了，抓到了，他妈自己进棚了，但是没让它喝到水啊，自己进棚了。这个谁要的？谁要直接送给他啊？但是唯一的前提是不嫌弃啊，不嫌弃，直接送啊，直接送。那6个的话是明天要发走了啊，然后这一只刚好有人要的话，刚好就发走了，一起发走了啊。但是运费的话自己出，好吧？我就这鸽子我不收钱啊，这个直接送。这边的话现在还剩下这个瓦灰啊，然后这边一对已经明天发走了，然后这6个。246个也明天也要发走了，明天啊。然后这边的话，这边本来那个也有人要的，然后那个大哥说不要了，那没事啊，没事。然后这2个是有人要的啊，就剩这2个，还有那个瓦灰就是3个。OK， 今天那个风太大了，这个风太大了，真的太大了，这个风。收了，这个风太大了，吹的冷的要死啊！现在穿短袖的季节，知道吧？给他们开饭了，开饭！明天要送走了，有的送走了，所以要喂饱一点啊，喂饱一点。看这边在打架，这边在亲热，我操，这个对比太牛掰了。这个我就说吧，昨天没下对吧？今天肯定会下，看到没？这刚下的啊，这个蛋，刚下的，没问题啊。这个是母的，这个公的，它2个一起出的啊。里面那2个它的崽啊。